的小姐拉财，每周三财气的财，别带你存金的小姐帮我拍，新的小姐嘎财。Thank you.
是财气的台北带你纯金的乡邻帮我拍新的小姐拉财妹就是财气的台北带你纯金的乡邻帮我拍新的小姐干财蓝包一套皮一切直到没这个单位不再欢迎小机会几十万的现金放在口袋不用回今天晚上就算有家宴不用回八二年的拉菲森牛肉非常松露你笑我是输我也不要功夫一条龙的炸弹金跟命我都不从青州街头一路玩到中小中路年轻人的消费都往口袋塞黄总太嗨谁还蹲在角落讲电话又不睬睬最好早点回家剩下口袋乖就是财气的台北带你纯金的乡邻帮我拍新的小姐拉财妹就是财气的台北带你纯金的乡邻帮我拍新的小姐干财妹吧拉财妹拉财妹
现金放在口袋不用回，今天晚上就算有家宴不用回，八二年的拉菲森牛肉非常松露，你笑我是输我也不要功夫，一条龙的炸弹金跟兵我都不从青州街头一路玩到中小东路，年轻人的消费都往口袋塞，黄总太嗨，谁还蹲在角落讲电话衣服踩踩，最好早点回家剩下口袋乖，就是财气的台北带你纯金的项链帮我拍，新的小姐拉财妹，就是财气的台北带你纯金的项链帮我拍，新的小姐干财妹，拉财妹拉财妹小姐拉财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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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姐拉财妹拉财妹小姐，放风给到底
新的小姐拉财，妹就是财气的财妹，带你纯金的小姐帮我拍，新的小姐干财。知道没？这个单位不再欢迎小鸡龟，几十万的现金放在口袋不用回。今天晚上就算有家宴不用回，八二年的拉菲森牛肉非常松露。你笑我是猪，我也比较功夫。李亚龙的炸弹精跟灵魂都不，从青州街头一路玩到中校中路。年轻人的消费都往口袋塞，黄总太嗨，谁还蹲在角落讲电话一副菜菜？最好早点回家，在家口袋乖。就是财气的台北带你纯金的项链帮我拍，新的小姐拉财。妹就是财气的台北带你纯金的项链帮我拍，新的小姐干财。妹啊，拉财妹，拉财妹。拉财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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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拉财妹。
就是财气的台北带你纯金的香甜，帮我拍新的香甜拉财。美就是财气的台北带你纯金的香甜，帮我拍新的香甜拉财。美啊，拉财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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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放风给到底。新的小店拉
知道没？这个单位不再欢迎小气鬼，几十万的现金。